大家好，今天厨房的师傅说，这个冰箱呢不制冷了，让我看一下是不是设置有问题。于是呢，我又把冰箱重新设定了一遍温度，结果呢，工作了半天，温度下降的仍然很少。于是呢，我联系了售后的师傅，想让他们过来维修一下。在联系售后维修师傅的时候，师傅说这冰箱买了几年了，因为冰箱的主要零部件在3年之内是免费维修的。于是呢，我联系了一下我们公司当初购买冰箱的人员，他呢给我发过来一个截图，是20年的9月份购买的，到现在呢正好是3年半的时间，也就是说呢刚刚超保了半年。现在这家电产品设计的真是好巧妙，刚刚过保就需要维修，又可以第二次收割一下消费者。经过售后维修师傅的初步检查，判定呢是制冷系统的管道存在泄漏，也就是我们平常说的没佛了。在制冷剂泄漏以后，由于始终不能达到我们设定的温度，因此压缩机会长时间不停止的工作，这样呢压缩机也很大可能会损坏。压缩机有没有故障，还要等拉走以后进一步的判断，没有办法，只能由售后师傅拉走维修了。